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由易博雅教育出品的视频课程。我们今天继续的学习 AI 基础这门课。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扇贝和晶格化工具、褶皱和自由变换工具，还有形状生成器工具。这些工具呢，可能有些人就听着比较陌生包括有些做设计的人可能也觉得好像不常用，但是实际上这些工具呢还是有它一定的用处，而且有些的工具还是用着挺有意思的。那我们就来一起看看这些工具到底干什么用的。首先我们看这个扇贝和晶格化工具，它也在这个这叫什么变形工具的下拉菜单当中晶格化工具，然后这是扇贝工具它这个扇贝工具是什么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标志，你把鼠标悬停在上面，它会显示出来。它右边的就是晶格化工具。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工具的效果如何比如说我先画一个椭圆我把它填成黑色，或者填成一个别的颜色，橘色。然后我点击这个扇贝工具，我双击它。这个设置跟这个我们之前看的其他的这些缩拢和膨胀它是相似的。这儿有一个全局画笔尺寸什么叫全局画笔尺寸其实就是你把这个设置了之后呢，它其他的这个里面的相应的这些工具的这个画笔大小也会改变下面是扇贝选项，就只是这个它自己里面会用到的这个扇贝工具里面会用到的选项我们先不改它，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效果如何我把它往那儿一放，然后我往外拖动，看到没？它好像这里鼓起来了，是吧？这个有点像包子然后呢，比如说，我们就可以拿它简单，比如说我画个包子，我把这个画笔再调大一些然后我选中它，然后点中我一拉，这个好像一个包子就出来了还可以再往过拉，但是呢，它呢你也可以设置，比如说你把这个复杂性调高然后呢，我们再试验一下它会变成什么样。这个是什么效果？就是我们仔细看它这个毛刺变多了，是吧？看到没？我再横着给它拉开这个毛刺就变多了这个有密集恐惧症的同学要小心一点要想保堵然后我们还可以调整这些细节可以再调多然后呢，这个我先不管下面那个，我们先看这个你看这个毛刺就越来越多，但是这个很吃配置，你看我这么动了一下，我的电脑卡住了就所以大家用这个时候要小心别把自己搞死机了稍等一下，它这个运算完了就会结束的，还是把它取消掉吧，太危险了但是我电脑该死机了。然后它这还有一个画笔影响，我把这还调回来吧，这个画笔影响内切手柄，我们把它取消掉，看看会怎么样它这个形态发生了一些变化，是吧然后我把这个影响外切手柄也取消掉，看到没？实际上它这个都会有一个相应的这样的变化但是呢，它这个怎么说呢？它会生成这样的效果，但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不是特别的需要我们这个用它，因为它这个我们能用到这种效果的机会不多除非个别的有一些特殊的情况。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个扇贝工具没什么复杂的，也没什么特别的。然后呢，我们看这个晶格化工具晶格化工具，你看这个图标的形态，可能就多少能感受到它。刚才的那个呢，是把这个图形变成这种样子。这个晶格化工具呢，我点一下，它这个不用你拖动，只要你点就行，看到没？其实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就是不用你拖动我把它画笔调小一点，我不想要这么大然后呢，我放在这里点看到没？它实际上就是给它往外放射，然后呢，跟那个
水滴溅到水里往外溅起来的那个水花一样啊。它的使用的时候也有一个特点，比如说，因为它不用你拖动嘛，它只要你点击就行。就是你的这个画笔的里面有个实心十字啊，你这个放在这个里面的话，它就是往外点；然后你放在这个外面的话，它就是往里去扩散啊。它就这样的一个工具。这个呢，有的时候会做一些这种效果呢，我觉得还是有点用途的啊，就是做一些这种类似这种喷溅的效果还是我觉得有点作用的。但是呢，确实是这个工具呢，我觉得可能我们真正做的时候未必那么常用吧这也得看你个人。比如说我们有的时候可以给它把它调大一些，这个画笔有的时候还是能用到的这个我把它调小一些。然后呢，我给它做出这么一个效果来做出这么一个效果来。然后呢，它呢就可以说是做成这种喷墨突出的效果。你可以往中间写一些字这什么top one。然后有一些选一些这种粗一些有一些质感的字体。稍等我这个字体装的比较多，所以每次往下看的时候都会走马观花一样看很多，因为前面都是中文字体嘛后面才是英文的。如果你这样觉得慢的话，你也可以在那个字符面板里面去给它拉下去我就习惯了我这么一拖，但是确实是有点太多了这个字体好，我们不在这里，我们在这里字体面板里。你看这个呢，它旁边有一个拖动手柄，我直接往下拖就能到英文这儿，看到没我随便选一个字体，这个字体感觉太复杂了给它换一个比如说稍等一下我就随便选一个字体吧，我只是给大家示意一下然后呢，比如说我给它加点斜度，然后呢，我给它加点角度这些工具没关系，你们不会用，到时候会再教你们的然后我给它加一点角度，然后呢给它变斜，然后拉大一些比如说这个变成黑色这个填成白色，然后加个描边，加个黑色的描边可以给它转取一下它有的时候就能够做出相应的这种效果来，就如同这个喷墨溅的一个墨滴，然后有个东西一样这个呢可能就能用到一些这样的操作吧，但我觉得它确实不太常用然后我们看下一个工具，下一个工具是褶皱和自由变换工具我们先看这个褶皱工具我还是画一个矩形这是褶皱工具，看到没我点中它，它一样可以双击，我可以调整它的这个画笔选项我把它的画笔调大一些，这个太小了，我们不太容易能看出来我点击确定，然后呢，我把这个褶皱工具放在这里，我点击它，抖起来了是吧？这实际上就是把它变成褶皱只不过这个我现在只能调整这个水平方向，而我呢需要在这里给它变成这个垂直。这里因为它的水平是调整为0%的，比如我把水平也调整出来的话，你看它这竖着也能变了，看到没所以呢，其实调竖线的时候，你就要把这个水平调出来；调横线的时候呢，你就要把这个
垂直挑出来。这个呢就可以做一些这个这叫什么呢？这个一些比较有意思的效果啊。以前我们有的时候会做这样的东西，做设计的时候，比如说有一些字呢，我给它是作为装饰，边上我想给它做成这种印章的感觉啊。你可以上网上下那个印章的质感，那个说实话比我们自己做要好看。但是呢，你要懒得去下呢，你懒得去找了，因为现在的素材确实是很多都要钱的啊，你就可以用这个东西给它简单的设置出来一个啊。比如说这个，我把水平也打开啊，我就可以简单的制作一个类似印章的质感啊。然后呢，我里面写上这个中文字啊，比如什么行业峰会啊，这个中文字太丑了，不要，大家做设计的时候千万不要用这种字体啊。你可以用一些这个这个近似书法体的东西啊。然后呢，比如说我还给它转取一下，然后呢取消它的编组啊，然后调整一下啊。我只是给大家示意啊，做的不是很细，大家这个自己做的时候需要好好的去认真的去做啊。我把它这个在群组上，然后给它放到这里面啊。就是有的时候是不是想做出这么一个效果啊？比如把它变成红色，就跟印章的感觉似的嘛。然后这个变成白色啊，它有的时候你就可以通过这种简单的方式，就能做出这么一个效果来啊。然后呢，就能够做一些小装饰类的这种文字啊，它有点给你感觉就像一个印章一样。当然，这个肯定不是100%印章的样式啊，印章会更那什么。但是呢，它呢就能够有一些这个应用，所以我觉得这个褶皱工具还是有一定使用价值的啊，也挺有意思。然后是这个自由变换工具啊，自由变换工具是怎么用呢？我们还是先画一个矩形啊，我给填成红色。自由变换工具在哪儿啊？在这儿，看到没？一个鼠标箭头加一个小框框啊，就是这个。你一点击开以后，它会调出这么一个面板，看到没？啊，调出这么一面板，实际上它就跟那个我们这个微键的一些这个变换是一样的。但是呢，它呢下面这两个功能是挺有意思的。比如说，我点击这个透视扭曲，然后我把它放到点上，放到角上的话，它会出现这个小标志。我点击的话，它会做一个透视，看到没？啊，它会做一个透视啊。我上下点，它就会在这样的透视做，然后我横着点呢，它会做这样的透视。这个有时候我们做透视或者做梯形啊，还是有一定作用的啊。而且我也觉得这个还挺有效果。然后还有一个自由扭曲，大家看，自由扭曲是什么意思？就是我每个点我都能单独变换啊，都能够单独变换啊，看到没？但是我觉得我始终觉得这个东西自由扭曲就有点鸡肋了，因为为什么呀？我想这么变换的话，我有一个更简单的办法，我使这个不就行了吗？啊，我直接一点这个点，我随便拖，是吧？啊，看到没？啊，但是这个呢，有可能会用到什么？这个图形它不是一个正方形，它是一个相对复杂的图形。比如说，我画一个星星，啊，我画一个星星，然后呢，我想给它做这种透视和这种变换呢，我就可以用这个了啊，因为它就比较这个就是实在嘛，好用一些啊。你看这个你要要调点的话就比较难调了，所以它做一些复杂形状的时候还是有用的啊。所以呢，这个就是这叫自由变换工具，我觉得它呢也有一定的作用啊。然后呢，尤其是在我们调整一些这叫什么？这叫这个特殊形态的时候啊，有一个在这个目录里没写，但是我认为呢，它也有一定用处。它实际上是跟自由变换工具同一组的这个工具，它叫操作变形工具啊。有可能这个是2019 CC 新加入的啊。因为我以前确实好像不太用过这个工具，但是这个工具呢，还是挺有意思的。比如说，我给大家试验一下啊，我画一条曲线啊。
啊，我画一条曲线，我调粗一些，然后把它转化为图形啊，扩展一下。哎，这是这个图形的状态是吧？我点一下这个操控变形工具啊，然后它会变成这个，里面有好多格格，然后这儿还有一个点。然后我把它移进来以后，这个小图钉似的一样的图标，它会出现一个加号。这是什么意思？我就能加一个点。这个点干嘛用的？我一会儿再告诉大家啊。然后比如说我加一个点，我再加一个点。哎，这个点干嘛用的呢？我点中这个点，就是用这个工具。然后我把鼠标移到这个虚线框里面，然后它会出现一个能旋转的标识，看到没？我可以这样就给它进行一些旋转啊，看到没？哎，看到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啊，尤其是比如说在做一些东西，比如说我弄一个东西是一个什么小狗或者小猫啊，它是这个形态，我可以通过这个改变它的一定的形态啊，就是这个图形的形态啊，比如说我拿圆随便画一个吧，随便画2个。跟刚才那个性质是一样的啊。假如它是一只毛毛虫啊，假如啊，我因为这个不细化复杂了，然后呢，我点中这个工具，然后呢，哎，它这上面已经生成了一些点了，是吧？哎，看，还可以发生扭曲啊，还可以这样的扭动，看到没？它还是挺有意思的啊。所以呢，这个工具稍稍的提一下啊，它也有一定的功用啊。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自由变换工具，我们最后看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形状生成器工具在哪儿呢？在哪儿来的？是这个啊，它在这个栏里面，就是这个变形啊、褶皱啊、晶格化啊什么，它在这儿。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干嘛用的呀？我给大家简单示意一下，比如说我想画一个泰迪熊啊，大肚子泰迪熊我给它做成线稿吧，大肚子泰迪熊啊，然后这个俩耳朵啊，我画的都不是很仔细啊，大家看一看就好了啊。然后呢这个底下有2个小腿我不画它胳膊了。然后呢，它现在是这样的一个线稿，是吧？我还是画上胳膊吧，感觉好像跟个残疾熊一样啊。我们这个给它画上2个胳膊，就示意一下啊。这个熊好强壮啊，给人感觉大宽肩膀，肌肉熊啊，我们就管它叫肌肉熊吧。我的这个肌肉熊该怎么去给它？我这样给它形态画出来，但是它里面有很多交叉线，是吧？我怎么能够直接获得一个外在的轮廓呢？就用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啊。我先得选中这个图形，我得全选中啊，不能只选1、2个，我全选中。然后呢，我点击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我把鼠标移到以后，这儿出现的里面全是点点，是吧？我点中它，我不要松手，我可以拖，我拖到哪儿，它哪里就被涵盖进来了。我一松手，看到没？它就自动组合成这个形态了啊。然后比如这个熊的胳膊，我这样拖我让它跟身体连在一起，看到没？它自动就组合起来了。然后这个也拖，这个也拖，看我们的肌肉熊的轮廓就出来了，看到没？所以呢，其实这个工具还是挺有意思的，它跟我们之后要学的这个路径查找器有一定的功能重合但是呢，其实我觉得它适合做一些比较复杂的图形。这路径查找器呢，复杂的一些图形也能做，但是我觉得不如这个省事它同样还能有一些功用，比如说我拿钢笔画一些东西，我画一个，我假如说我想画一条鱼吧，然后呢，我想画一条鱼，这是鱼鳃然后鱼鳍我就不画了，我就是示意嘛。
然后画个鱼眼睛在这儿，啊，这时候它多出了很多线条，是吧？像这个边儿边儿啊什么的，啊，我怎么能够用形状生成器工具快速的把它弄起来呢？我点击它，啊，我直接这么我只要在这里点击一下，然后再点击一下，这个线段实际上就被相当于裁出来了，看到没？啊，我就可以单独的把它挪走了，看到没？啊，这个鱼的形态就比较容易的就出来了。所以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我觉得画插画的时候啊，还是挺有用的。比如说，画过素描同学也知道，很多的时候会有一些延伸线出来。我画这么一个曲线，我肯定不能画这么短，我要一个大弧形才能比较好的给它切出来啊。但是呢，这样呢，这个画完了以后，我只要这么一弄，它就自动的会形成这么一个图形，所以它是很有意思，也是比较好用的啊。这个就是我们的形状生成器工具啊。所以呢，其实这些工具，这个尤其是后面讲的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和这个自由变换工具啊，它都是在一定的程度上它有很好的作用啊。像这个形状生成器工具，我们很多的时候都能够拿它去这个快捷的把一些图形进行组合啊。因为 Illustrator 我们要知道一点，它是矢量图，就是我不是说我只要这个图有这么一个样子就行啊，我是需要它这个有这个实际的这个轮廓在里面的。有些轮廓我不容易那么做出来啊，我呢就用这些工具，我就能够直接把这些轮廓给它生成出来，所以还是很好用的啊。大家这些东西可能有些觉得不知道该怎么用等等，没关系，慢慢的你做多了，你会发现这个工具就能派上用场啊，它还是很好，很有意思的啊，它还是很有意思的啊。好，那我们这次这几个工具我们就讲解完了啊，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使用哈，然后练习。那我们这次课程就到这里啊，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好，再见。